这个车它的底盘的设计啊，跟它那个竞争对手真的相当大的差别，尤其是开起来那个路感的回馈，还有整个操作起来的感觉，简直就跟一般的欧系车没什么有太大的差异性。然后在车的指向性啊，就设计的转向也都相当的灵敏啊，包括你在布局的时候，它也可以乖乖听话，然后也可以就做到你想要的动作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经过 S 弯，看这个机场，没办法，赞。所以这个就三系列嘛，这个。